吓跑了。给悟空做的模范刚好是最后一条了，今天一顿给他吃完，一会儿就可以到伊犁了。打板，天气真不错，连续3、4天的大晴天。最后再回望一眼，这近海深蓝的湖水。挂到车子上晾一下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赵硕，今天是11月19号。昨天晚上是到达这铁厂沟镇，这个镇是位于塔城地区的托里县的最北边了。今天打算继续出发，前往峨眉县，还有最后的80公里。早上出去吃了个早饭，顺便在饭店里面打了开水，给悟空带了个鸡腿。悟空，看，哎呦，吃点垃圾食品，没什么调料的。臭小子早上起来刚炫了一顿饭，这会儿不太饿应该是。这条航线看着很繁忙啊，这几天都见到10几20架飞机了，一班接一班的。按这个方向往西北方向飞的话，就出国界了呀，就飞到哈萨克斯坦去了，应该是国际航班。屁股上行李收拾完毕，出发前最后一件事，逮捕悟空。臭小子又往车底下钻，过来，过来，手机携带。玩了一上午了啊，吃饱喝足，行，咱们出发吧。又咬师傅啊，又咬师傅。